黑老哥，介意不说。老哥，有没有听我说话？黑老哥，好，我们可以不说话。不要问我，您说不能唱歌。一生曾经爱过，到处到处，真情流出。你不懂我伤。伤口总是很残忍，劝你莫做那个神戳戳的人啊，多情暂且保留几分，保留几分啊，不喜欢孤独，却又害怕两个人相处。你平时都吃什么？前天吃了火锅。难怪你会疼成这样，就该让你疼死算了。黑袍哥哥，我们家等你哟。你省什么？离开你的柔情后，泪开始滑落。什么味道？什么味道？什么味道？我不喜欢，不如不生。小薇，一见到沈教授就有一种我第一眼见你见如故的感觉。是在万年以后，这到底是岁月，而你第一眼见还是梦啊？我找了你一晚。是在万年之前，终于找到你了。我闭嘴！好了，一切都结束了，我们回家吧。好，回家。一切听从你的吩咐。